金秋时节，农忙变美景，晒出秋天图案。这个地方确实美，要我住在这儿，我就不走了。传统技艺，物产变美食，品尝秋天味道。是那种非常有嚼劲儿的，再配上这个我们刚才现榨的这辣椒油啊，哇，这个感觉太棒了。本期节目就带您走进江西省婺源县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，我是张露欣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的地方是江西省上饶市的婺源县。说到婺源呢，相信很多人首先都会想到在春天里漫山遍野盛开的金灿灿的油菜花。没错，春天的婺源的确是非常非常美，而且是一种充满着生机、充满的活力之美。其实呢，婺源的夏天、秋天和冬天也是同样美丽的，尤其是现在丰收季的秋天，这婺源的美呢是一种特别有韵味、特别沉稳之美。那这丰收季当中的婺源到底美在哪里？它为什么会这样美呢？不要着急，今天的节目当中呢，我们就一同去感受一下秋天当中的婺源。秋天来到婺源县的黄岭村，整个村子依山而建，粉墙黛瓦的徽派建筑中点缀着各种农作物组成的图案，组成了一幅绚丽多彩的丰收景象，吸引了众多的各地游客前来观景赏秋。从哪里过来的呀？我内蒙古。从内蒙过来的呀？内蒙古哪里呢？通辽。通辽啊，那也算是东北地区哈。对对对，这东北现在也是丰收季啊。对，那个东北的丰收，您觉得跟这边丰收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我们那个丰收就是没，也是怎么说，我们好像不晒呢，像你这晒。你怎么不晒呢？我没晒呀。所以太漂亮了，所以说吸引全国各地的游客上来看一看。看到这种丰收的场景，有什么样的不一样的感受？心里好像是，感觉是，好像就是咋说呢，就很美，好像我因为我没见过这些东西，真的，因为我们是北方的，就没见过这些东西，看到就有点新鲜感，哎，有点就觉得好像是，哎呀，这个地方确实美，要我住在这儿，我就不走了。让游客趋之若鹜、赞不绝口的这份晒丰收的场景，呈现了当地延续了千百年的一个传统活动，叫晒秋。要说这晒秋都晒得有什么，黄岭的晒秋大妈最有发言权。这都是家里自己种的是吧？啊，自己种的，我们自己种的。嗯，您家是哪一栋房子呀？我们这个房子。那边的？啊，那边。哎呀，真美呀。嗯。就是一到了秋天，你们都开始忙活起来了是吧？嗯。我们晒辣椒，晒玉米，晒南瓜。辣椒、玉米、南瓜都可以晒。哎，可以啊。哦，那就是今年晒辣椒，您晒了多少斤？辣椒啊，辣椒几十斤。几十斤呢？哎，几十斤，这个干的。哦，干辣椒就晒出来几十斤了。哎，几十斤。那是鲜辣椒得是几百斤了。几百斤有啊。哦，哎，阿姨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阿姨。哎呦，这南瓜真够大的。这个南瓜大吗？我能掂一掂吗？可以掂，我来掂一下哈。嗯，掂一下。对，很沉的啊。呵，我的手在抖了。这得有一个十七八斤啊，我怎么觉得有了是吧？这都是自己家种出来的。自己家种的。这南瓜这个也可以晾是吧？可以晾，晒南瓜干。晒南瓜干，就是现在切成的这种小块儿，给它晾干了之后就变成南瓜干了。今年家里晾什么晾的最多呀？我今天晾的是水稻，稻子，那个稻谷吧，大米是吧？在稻谷晾的最多，辣椒、玉米。玉米，那个豆角。黄岭村属于山居村落，平地少，当地百姓为了开发空间晾晒农作物，就在传统徽派民居两层的基础上加上了一层晒楼，挑上竹竿，然后用竹篾晾晒农作物。
所以说晒秋也是当地先民智慧的体现。现在的黄岭晒秋就是在老百姓日常晒秋活动的基础上，经过文创加工，已经变成了一种创意晒秋、艺术晒秋。黄岭晒秋现在已经成为一个什么？一个旅游产品，成为黄岭晒秋已经成为一个 IP， 每年吸引数百万游客。原来的农产品，现在已经把它变成了风景，叫晾晒，叫晒风景。同时的话，我们黄岭把晒秋已经变成了它的一个什么？变成它一个产业，从种植、洗晒、晾晒、加工，形成一个黄岭晒秋的一个农产品一个产业链。这种情况下，可以带动老百姓，当地老百姓的这个一起来共同发展。原来黄岭最早的最初期的时候，是一个什么婺源最贫困、最偏远的一个村庄，现在已经变成了婺源最富裕的村庄，给老百姓带来的收入的变化是非常可观。随着婺源旅游的发展，游客的增多，也提高了百姓的农产品销售。技艺精湛的晒秋大妈还能进行农作物加工表演，制作特色小吃，享受到更多旅游带来的红利。那么接下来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在黄岭晒秋大妈当中啊，最会做饭的一位大妈就是曹阿姨。曹阿姨，我听说您是做这个气糕做的特别好吃。这个气糕啊，就是这个大米做的。现在我们大米啊，大米做的，我们自己种的。我们以前种啊，好几亩田的这个米，在哪来做这个小吃的？就是把自己家种的大米，然后拿到景区里来做成气糕啊，这样游客路过这儿就都可以买点尝一尝，是吧？这个大米呢，蒸了以后就开始磨下来。磨成米要先磨是吧？我看米是放好了，这一盆米是泡了多久的？磨水分的时候，大概就是两三个钟头啊。两三个钟头就好了。两三个钟头可以。都可以哈。哦，那这石磨看来挺有年代感的。就放在这里面。就直接倒到里面可以了是吧？行，我来协助您。把泡好的大米放入石磨，随着石磨的转动，乳白粘稠的米浆从石磨中慢慢渗出。石磨研磨米浆比较慢，可谓是慢工出细活，但磨出来的米浆细腻柔软。米浆磨好后还要经过一段时间的发酵才能下锅蒸。在等待米浆发酵完成的时间，曹阿姨告诉我们，这会儿可以加工一道品尝气糕必备的调味品。这就是鲜辣椒直接晒干了是吧？这晒了几天了？晒了两三天就两三天就可以了。哎呀，自己种的辣椒好香啊。闻着都特别有食欲，端走了。曹阿姨用自己家种的晾晒好的朝天椒去蒂，然后放入石臼中捣碎。捣碎的辣椒里加盐，倒入烧热的菜籽油，颜色鲜红诱人的辣椒油就做好了。纯手工的制作工艺虽然辛苦，但是能最大程度地保留辣椒的味道和营养。制作完辣椒油，发酵好的米浆也可以进行下一步的加工了。哦，这是发酵好的米浆，倒到小盆子里，放一点盐，放一点油。哦，盐和油都要放。哦，我还以为是连着这个容器一块儿给它放到锅里蒸呢。这个菜的量放了多少，这都是可以根据自家的口味进行调整。多少就没事的，要多就多，要少就少。多一点点味道好一点。那这个气糕里边是固定的要加笋干炒豆角吗？还是说可以放其他的炒菜呀？随便放什么菜，虾子啊，豆腐干啊。随便什么菜都可以，豆芽啊，就是喜欢吃什么菜就放什么菜，腊肉啊，随便点可以。加好配料的米浆下锅蒸8到10分钟，集合了几种晒秋特产的气糕就可以出锅了。气糕上均匀地刷上辣椒油，诱人的香味让路过的游客也在此驻足。
你们从哪里过来的？哦，湖南。哦，湖南，湖南妹子也能吃辣椒啊？哦，那我尝一块。嫩嫩的。嗯，好好吃哦。好吃。哇，特别好吃。下面这个米啊，这个米糕的本身是那种滑滑的、软软的、弹弹的，然后吃到了里面这个干的豆角干，然后还有笋干之后呢，是那种非常有嚼劲儿的，再配上这个我们刚才现榨的这辣椒油啊，哇，这个感觉太棒了。曹阿姨在黄岭做气糕生意已经做了6个年头，随着游客的增多，她的生意也是越做越红火。最多的一天的话，能卖多少气糕出去？我们这里啊，因为游客多的时候呢，要卖5块，1000多块；游客少就几百块，不一定。就是少的时候几百块钱一天，多的时候可以1000多块钱。在黄岭，随着旅游的发展，百姓致富的路子也拓宽了。曹日中，黄岭当地人，自己和儿子都在黄岭景区务工，负责景区保洁员的管理。家里爱人和妈妈还用自己家房子搞起了农家乐，这样一家人在家门口都吃上了旅游饭，到了农忙时节还能照顾自己的田地。曹大哥，这都是你们家的地吗？对。哦，这位是？我妈。哦，阿姨你好，你好。那这位呢？这是我请来帮忙的。哦，这是这个丰收的季节，忙不过来了，请人来帮忙是吧？帮忙。哎呀呀，这是。今年收成还不错是吧？嗯，还可以，还可以啊。今年呢，特别好的生意。哦。不过后期干了一点，不干了一点，今年相当好的很。哦，前面干了一段时间，如果不干会更好是吧？那您家里这个耕地有多少亩啊？4亩多。4亩多，全部种的是水稻吗？稻全部水稻。那就在当地的话，这个水稻是收成怎么样？一亩能收多少呢？900斤左右吧。一亩可以900斤。那这些水稻，收下来之后是？怎么样的一个销售途径，或者是自己吃，在我们开农家乐啊，客人吃啊，再多的也卖一点。在曹日中经营的农家乐，可以品尝到当地特色的农家菜，选用的食材大多都是自己田里的收获。曹大哥的妈妈还会做很多婺源小吃，其中以米脆最为拿手。这道以大米粉、糯米粉为主料，炒熟的芝麻为辅料的美食备受游客喜爱。从哪里过来的呀？我们从湖南长沙过来的。从长沙过来，吃的感觉怎么样啊？做菜的味道做得蛮好。那你们晚上是住在这个地方吗？对啊。嗯。我们就住在楼上。住在楼上。嗯。他这边就是收费怎么样？您觉得？好便宜的，很实惠。很实惠是吗？对。房间多少钱呢？才100-110吧。在吃和住上营造的良好口碑，让曹日中的农家乐客源不断。黄岭旅游的发展也让参与其中的曹日中一家人都鼓起了腰包。那现在在景区工作的话，一个月的工资大概在多少呢？4000多。那一年就有一个50000多块钱的收入。对。那您这农家乐经营情况应该挺不错的啊。嗯，还可以。一年呢，收入能有多少呢？20来万左右。20来万。在婺源，百姓参与旅游发展，共享旅游红利，还有专门的平台可以帮助百姓销售自己的农产品。2018年，婺源梦里老家景区设立了旅游产业精准扶贫一条街，无偿地为老百姓提供一些特色农副产品的展销窗口，积极引导贫困村、贫困户用自己的双手和智慧，依托旅游产业实现增收致富。那么你看，我们有很多这个一些山货、很热闹啊，里面这个红薯啊，有些这个、这新鲜的红薯，对，这个就刚刚从地里挖出来、刚刚从地里挖出来的农户啊，他一包一包打包好，放到这儿有照片，我可以看到哈，这个非常这个对真实的老百姓在田里挖红薯的照片。红薯这个已经那个了，已经可以挖掘了这个时机。嗯，这是红薯粉条应该哈，红薯粉丝，这个红薯。红薯干，红薯干，看看红薯干是10块钱一盒，这些都是属于粗粮，这种是香薯干，这个、嗯，不同包装的，都是一家合作社的一个村子里的是吧？因为我们是婺源呢，有23个贫困村，嗯，那每个贫困村就是一村一品，
有些贫困村呢提供的是红薯，也有很多贫困村提供的是什么这个山货。旅游产业精准扶贫一条街近一年的时间，已经给百姓代销了80多万元的商品，一些紧俏的土特产到了旅游旺季更是供不应求。为了更好地给展销商品的农户服务，他们成立了旅游扶贫工作交流群，农产品的销售额每天都在群里以转账的方式分到农户手上，农户的产品如果缺货了，可以第一时间通知他们补货。今天刚刚通知补货的方阿姨，南瓜干、辣椒酱等畅销的土特产很多都是出自她手。方阿姨家的地里种了各种各样的蔬菜，她制作的农副产品都是现采摘现制作，以保留住蔬菜最新鲜的口味。阿姨，这片地都是您家的呀？对，这里都是我家的。这有多大面积？这里有几分地。哦，只有几分大呀？嗯嗯。那家里一共有多少耕地啊？弄起来可能有，我都没算过，就是这里一点那里一点都是几分几分的，几分几分的，嗯，积少成多嘛。没有这么大的面积。嗯，今天你打算带我摘点什么呀？打算摘点辣椒。辣椒，嗯、哦，这辣椒种的还挺好的，一颗一颗的。辣椒酱的制作就是将新鲜的辣椒、生姜、大蒜洗净剁成细末，加入盐和少量的白醋、白酒搅拌均匀，封坛腌制3天就可以装瓶售卖了。方阿姨制作好的辣椒酱在市场上可以卖到25元钱一斤。做完辣椒酱，紧接着就开始了南瓜干的制作。哎，这么多南瓜，你们肯定吃不完吧？吃不完，把它晒起来哦。晒起来，晒成南瓜干是吗？嗯。吃不完，晒干，这样是便于保存。到了冬天的时候，还是有蔬菜呀、南瓜可以吃的。那现在就不一样了吧？现在不仅仅是为了冬天能够吃到了。现在就是什么东西都卖了钱了，都卖给游客了。因为游客来的越来越多，你们可以把自己这个祖传的好手艺都给施展出来。方阿姨将切好的南瓜片放在阳光下晾晒，等南瓜片干透，加入辣椒、生姜、糯米粉等配料调匀，然后下锅蒸熟。蒸好以后的南瓜进行再次晾晒，完全晒干以后，南瓜干的制作就完成了。谈到自己这些年卖特产的收入，方阿姨也是透着一份喜悦。你这个卖南瓜干，你卖了多少钱？你总该记着吧？卖了多少钱？一米卖了，一米花了，这供起来怎么说呢？供起来有，我觉得有，就是有多少？有多少？肯定是有一点多的，有点多呀。嗯，那您这多又让我们产生了无限遐想啊！最近家里添了什么新车新房了吗？嗯，房子，这个房子呢住了10几年了哈。这前年的时候到县城里，到买了一套房子。那也就这两年的确是挣着钱了呀，是吧？慢慢好起来的生活让方阿姨是打心眼里高兴，同时她也想把这份喜悦用最淳朴的方式分享给我们。热情地邀请我们留下来品尝一下他的厨艺。虽然呢我们正常拍摄结束了哈，但是阿姨呢还是极力挽留，说呢一定让我们参加一下家宴。这是我的同事依然，这呢就不用说了哈，这是阿姨的4个女儿。这阿姨非常辛苦，就是带着我在菜地里啊张罗了半天，然后又教我做了很多当地特色的美食，然后呢4个女儿又帮着妈妈一块儿做了这么一大桌子好吃的。那咱们开动吧。好吗？我觉得要用实际行动向阿姨和她的4个女儿表示谢意，就是我要把他们都吃光。来尝尝这个。来吧。哎，好好吃啊！里面有姜哎，阿姨。这是南瓜干吗？真是有南，这是南瓜做的。嗯，有辣椒，有生姜。嗯，有辣椒，有姜。
关键吃起来是那种牛肉干的口感啊，有嚼劲。嗯，特别有嚼劲儿。旅游的发展，游客的增多，让百姓富余的农产品成了真金白银。婺源一直在如何丰富旅游体验、吸引游客上做文章。金秋时节，孟里老家景区就打造了许多晒秋景观来吸引游客，同时打造了一场表现徽商文化、乡村风俗耕读文化的大型山水实景演出，成为了婺源夜游经济的新亮点。秋季晒秋旅游季旺季啊，我们最高的一天呢也达到了32000多人次。哎，那么截止到目前为止呢，我们整个小这个景区啊，通过这个门票收入、小镇业态收入和这个酒店客房收入啊，整个加起来我们综合收入呢也基本上达到了5500多万，那么我们预计啊，这个全年下来呢，我们整个景区的这个综合收入啊，基本上能够达到7000到8000万左右。勤劳智慧的婺源人民抓住旅游发展的新机遇，将旅游和农业紧密地融合，以旅促农，以农兴旅，旅游加农业的发展模式也让老百姓走上了增收致富的道路。婺源70%以上的农民啊，都在家门口吃上了旅游饭，啊。这个农民的收入也大幅度的增加，像这个我们农民的人均收入这个18年度有12900多元啊，就人均年收入。千百年来，我们中国人的祖先都在遵循着春耕夏耘秋收冬藏这样的生活习惯，从古至今，我们也始坚定的相信，只要播种希望，那就一定会有所收获。在今年的春天呢，婺源当地的老百姓播种下希望的种子，现在这个丰收的季节，他们每个人呢都是有了满满的获得。如今他们每个人的脸上呢都有着这掩藏不住的幸福和喜悦之情。我想婺源的老百姓他们在晒的不仅仅是这丰收的物产，他们晒的呢是今年丰收的幸福，晒的是来年的富足，晒的是风调雨顺，晒的是国泰民安，晒的是对这段太平年月的感恩，晒的是对祖国强大的自豪。我们也希望在未来的日子当中呢，婺源的老百姓他们可以过得越来越幸福，越来越红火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呢就要结束了，我是张璐欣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。